又来碰运气，今儿有位置没得？找了买位置的，那里停了车，卡一个位置。今儿和城管继续错峰出行，带了5块钱一斤的大米，还有100斗的大公鸡。那里大公鸡也来了，师傅等我一下哈，我起来带。哎，又来了。谢谢。好，来，白米、鸡蛋，你买韩菜哈？是。差不多。2个10斤，1包5斤，哦，2包，分成2包哈。好，有5斤没得？有了呀。好，50。谢谢你师傅，要得，帮我想了个好办法。5斤米，糙米哈。糙米吃了好。来，糙米，糙米师傅。那个米也是新米，叶香有的谷子打的新米，5斤。78，5块，买点新白米哈。好，这点够了不？再装一点哈。你俩看看嘛，你尝尝那个，尝尝我们的米嘛，有2种，一种是白米，一种是糙米。这鸡怎么卖的呀？公鸡和母鸡25，8块来。那边儿买菜有的呀？那点儿菜籽不好收。啊？你要买个鸡啊？好像只有1只了样。都是25。那一个是公鸡，我给你蛋豆子，姐姐。蛋豆子这个送给你，拿来装。等我1个星期看，我在其他村收得了过后，给你拿来那个菜油。那个是乌鸡蛋，无花鸡生的乌鸡蛋。来，母鸡，鸡母只有1个。刚才我们去停车的时候，那个保卫门卫叔叔拿了1个。师傅，你们买公，糟了，跑到蛋里头去了，踩烂了几个？喊他赔。乌鸡蛋那俩那个是，哎，姐姐送你一个蛋豆子装起，方便些。姐姐你数了都得行，只要你没有数少都得行。糙米5斤，白米5斤哈，好的。糙米5斤，不，来姐姐。好，还有那里还有鸡蛋，捡了好多个嘛，师傅？40个哈。你信不信我信的。好，炒锅煮鸡锅。好的。是，就是我们村儿何娘家的，那次把他的鸡全部都做光了，没得了，只剩下鹅和鸭子了。这道米一共10斤，叔叔的蛋130块钱，然后。叔叔，我还是给你少15块钱，然后你拿去加工杀了，我杀不来那个鸡。好，跟到叔叔回家。还有鸡蛋的呢？你今儿来得早诶？再称只公鸡吗？我要公鸡。好，这只看看轻不轻一点。买公鸡，鸡25个。啊！5斤7两。好，收到了183，收到了。还有那会儿都是不好收菜籽了。天哪，我都身上来了。好，叔叔慢走啊！1手鸡，1手蛋。哦，还有张钱哦。这个蛋都是多少子？100块钱都给你了，哈哈哈哈！哎，下回来买蛋都提那个来买。啊？有几公没得？有几公，叔叔？马上哈，妹妹，我给你拿那个蛋豆子，称那子哈。好，乖哈，跟着叔叔走。25。哇！搞啥子名堂我都搞有点晃。收的137，你算对头都得行哈。来哈。不多算了哈。1两。哎，你选1只鸡哈，最后1只了，最后1只鸡了，鸡没得了，妹妹最后拿1只都没得了。买鸡蛋了，买韩菜了。来，蛋豆子来了。耶，你在帮我喊呐？哦，你尽把我的破鸡蛋买起走，不收的钱那会儿，那会儿不收的钱。
哦，收到了。你捡了那个买17。我送你蛋豆子。对，小伙儿都拿那个蛋豆子来买蛋，标配，方便些。谢谢小草人儿，今儿我把咸菜腾出来卖，那是我有给我的建议。陈无忌，你要回去告嘛那个米，吃起香甜香甜的。来来来，哎，告一会儿看，把那个陈年了2年时间的老咸菜倒出来卖。耶！哎呀，我兄弟哟！绿头，花儿的妈妈喊你上学了，快去。我下午哈。哎。鸡和蛋卖完了，今天来的顾客都是火急火燎的来吃鸡的。看嘛，现在才7点59，全部的鸡卖完了，那个咸菜还没开张嘞。哎，这是烧白的，给人算便宜点嘛。今天那个咸菜也还是那个价钱，一下是76块8，给你算75嘛。这2两我都在飞机里。哈哈，自从给你送了米过后，就爱上了我们的米哦。来，新米老坛咸菜，全2年时间了，娘哎，封了2年时间了。啊，正冷起被那个摊头都封出来的。买烧白咸菜，买新米。整烧白你盐都不用放。好，咸菜开张了，吃那边哈。今儿那个咸菜卖的有点艰难了，开张了，存放了2年时间的老坛咸菜。鸡蛋没得了，我们把碎米给去掉的那个，哎，去了的。最后那点米下称了哈，最后一点5斤7两。耶，带来的米全部卖空了，快点赔起，看嘛，你走了，米都卖空了，8块钱一斤。凡是卖啥子东西都要讲究天时地利人和耶。收摊儿回去，收摊儿数钱，又到开心时刻。今天总共的营业额，猜猜看卖了好多钱？收摊儿回村了，回村儿。哎呀，还是要轻一点的。今儿总共的营业额一下是卖了有2700多。现在是早上的6点多钟，那种落雨天睡觉好舒服哟。如果说能够再睡2个小时的话，都安逸了哟。来喽来喽，叔叔，请了你，那里有米吃。嘿切！哇，谢谢你哈，今儿卖好吃的嫩茄子。去嘛，我都是把好的挑到面上的，像那种小的摆在那后头的。放心挑本地茄子，长得不好看，但是好吃哦。5块8，好，亮亮慢慢的哈。开张了，卖了6块钱，6大顺。那个姜片糖我是做成功了的哈，脆脆的，皮都断了。今儿我带了一包来，分享给菜市场的叔叔亮亮吃。猜的是啥子？香啊！姜片糖，不谢。来，叔叔吃姜片糖，吃嘛。好吃。姜片糖，亮亮吃嘛。谢谢了。不谢。来两吃姜片糖，甜甜的、辣辣的。姜片糖，哎。好多钱包呢？没有，拿起来吃，那你上嘛，哈哈哈。种了恁个久的姜，还没做过姜片糖吃。大点嘛，媳妇儿。大点嘛，小点儿。大点了。大坨坨的，他说。大坨的有的。钱不好找。哎呦，钱不好找啊，是不？哎。来吃点姜片糖。这是本地茄子，好吃。
还要吃，刚好8块钱。哦，专门。好，慢走哈，亮亮。又一袋8块钱，还那个3块钱件，你10块钱不？我给你装一个口袋嘛，你大包小包的。哎，好，不谢不谢，慢走。对头，买点啊。4块992，5块钱哈，装一个5块钱，好。啥子？又买一单5块钱。在那个丰收的季节，菜市场的菜变得丰富了起来。本地小柿子，哇，大红海椒，看青茄子，那是秋丝瓜，还有嫩得不得了的红苕点儿，还有那种胖得不得了的胖子姜蛋儿。4块钱。给你装一个茄子，好，4块钱。白呀，我付不得起哦。来，亮亮，找的90块，干嘛都是干到的，手是那个茄子小。7块4，慢走哈。看起不怎么好看，其实吃是一样吃的。哎，6块钱。哎，找的4块。好，慢走亮亮。哎。便捷。那不一定啊。小是小，但是好吃。来点儿哈，好的，来点儿。哎，好，慢走。鱼2块钱，6块、7块、8块，来，好，少点不？少一角嘛。好，收到了。慢走啊，亮亮。块钱嘛？2块钱嘛？哎，你称下看那点儿好重嘛？不老，它是本地茄子，长得小，全干。好，4块钱。哎，好的。哎，好热。好热呀！下雨，屋头闷热，慢走哈。买空了，都是那个点儿。收成。那点拿回家自己吃。啊，拿回去吃了。收菜。收摊。来数钱了。又到了最开心的时刻了哈。124块5，这里收入。收摊。啊。走了。好。现在是早上的6点多钟，摆摊生活开始。今儿终于当了一个第一名了，来早点儿，把东西摆整齐，迎接顾客的到来。不能够让他们等我，应该是我等他。嘿，顾客你好，我们刚刚摆起，你们买油吗？切，哎呀，哦，慢慢的倒他都不会。
今儿带来了红薯粉、果根粉、白面、鸡蛋、红薯粉条、油。妹妹，你们是来买什么的？我把汉子。你们5点多钟就起床了哟。今儿的武器搞忘了带。2桶，好重，222，两桶提起慢慢溜。买菜籽油是不是？有小桶儿？没有，刚刚买了。是以前老式的压榨工艺。好的呢哈，50。哎，好的，慢走。有。那个不要。120块钱，师傅。加薪。这个是怎么回事？拿个袋子给我。稳当了。你们不对头的就给我捡到旁边嘛。好，感谢。我就说啷个那个熟悉，你上这个星期买了的哈。好，慢走，师傅。再倒1桶哦。再倒1桶。哎，菜油，那个都是我们采用的熟榨工艺，只有把菜籽炒香了过后再来炸的。过节你们都没有出去耍耶？13块钱斤2两。新鲜现炸的，就是把菜籽给它炒香了过后炸的。这是30个。对，炸酥肉多么香，而且颜色还有黄金金的。哎，好，慢走哈。菜油13。好，1斤2斤都可以打，姐姐。那打5斤嘛，不我。这个你打的啦？没有，什么都没加，师傅。用3斤才榨得出1斤油来。红烧粉儿有，今儿带来了的，13块钱一斤。你打我们的菜籽油，然后弄我们的红烧粉儿，还有鸡蛋和住一起炸酥肉嘛，多么香！哎，你买菜油都免红烧粉了。我们网上也在卖，你加其他的搞假的不得行，不是长期业务。师傅那桶108，要重一点儿。哎，慢走哈，2位。哎，好。我称那个的。称红烧粉好。你拿回家煮的时候就有点麻烦，因为我们什么都没有添加，晒得多么干，然后都要提前泡，用冷水泡2个小时，全身都是菜籽油味道。好的，姐姐慢走。买点什么嘛？什么红薯粉条、菜籽油、鸡蛋、红薯淀粉、果根粉儿。那是果根粉儿，果根粉儿吃了也很好哎。谢谢你又来照顾。5块钱斤，没有抛光没打了。冬天不肯生蛋，像我们去农村热天的话要稍微便宜点。你就想买小点的吗？14嘛。谢谢。好，慢走。哎。你粉条了卖？红薯粉条15块钱一斤，假呀那些东西，他只要卖那个价钱才卖得出来。好，都给你算30块钱，14，还没得一件儿。我们那个晒得焦干的，连个旁它都容易断，一点都不压秤。找你6块哈。哎，好，慢走哈。你那个帽子还贵耶。哎，对，红薯粉条。好，慢走哈，妹妹。称好多，师傅。还加点好。结果还是把那一半买起去了哈。好的东西吃到嘴巴里头，它是没有人打完的。还有点咯，就是福林跑到那儿来了，就是想把自己家乡的农产品介绍出去，宣传出去。勤劳的人有米吃，哎，你的口头禅。对了，勤劳的羊儿有米吃。对头，嘴巴说1000句1万句，拿回去拿嘴巴一尝，都能够尝得出它的味道好与不好。轻轻一撇它都断了。买那把好，15块钱嘛，1斤多点点儿。你拿回去吃要提前用水泡，对，泡了再来煮，不然的话你不泡它煮多么久它都是硬的。哎，好，慢走哈。还有1把粉条了，那把买起去嘛。那个红薯粉还要白些。我那儿买了可以，我买把够了呀，我不能可以。14，看嘛，恁个大一把，还没得1斤，就是晒得干，它不压秤。就是你们不晓得啷个认那个红薯淀粉噻哈，你都拿一颗放到嘴巴里面去尝，就能够吃得出味道来，是吧？哈，你平时你去买红烧粉，你都可以像那个告，放到嘴巴里面，它一下都化了，然后啊，它而且还有一股那个淡淡的红烧粉的味道。姐姐，你买点什么？我买你。好，昨天早上我来买了好多鸡丝头。13块钱一斤，吃得出红薯淀粉的味道。好，来姐姐，你称好多米呢？5斤嘛。好，
1称2斤红薯淀粉哈。它米好吃，我在都在买了好多。5块钱斤那个米，等一下哈，师傅。哎，昨天买了鸡翅，买了好多，1斤买80，那里边还要买点。好，25，来，姐姐，哎，每个星期六和星期天都会在这儿卖。哈，汤头有点抢汤头。姐姐，你放心嘛，我们都是讲回头客，不得是说摆摊摊卖1天2天，因为我们好不容易把自己的家乡农产品宣传起来，你卖2天过后都卖假货进去，不得行。好的，好的，娘娘。哎，好，谢谢，收到了。称3斤哈。好，它那个晒得干，就很大的灰，因为那个是纯的红薯粉。你不晒干的话，它都容易坏。晒干要做霉。对，哎呦，提得多。好，慢走哈，姐姐。哎，3斤。来，姐姐。菜油啊，13，你拿起去检验，一滴不成，我都可以赔你10倍。我们涪陵的龙潭大米，称5斤啊。没有，一点点都没有。好，慢走哈，师傅，慢走。哎，熬出来了哟。还可以，我说上回买了中我高兴哈的，够了之后觉得可以哈，感谢你的回购。好，慢走哈，姐姐。哎，打一副那种大的嘛。可以哈不？不得了。好，慢走哈，师傅。哎。妹妹，你们买什么？油嘛一下多高？好。直播间是一个东西都没抢到嘛。你想买什么嘛？给你算40块钱，妹妹。13块钱一斤。哎，你拿回去放一颗在嘴巴里面吃，它有股那种淡淡的红薯粉的味道。哎，拜拜哈。这里好多，给你算50块钱，师傅。好，慢走哈。有没得2斤嘛？算25块钱，怎么样？谢谢你，给我一下买了。慢走哈。红薯淀粉卖空，所有的带来的农产品全部卖空。纯正的农产品和好的农产品，真的不需要你过多的嘴巴去宣传它，他自己吃了过后，他都会回头来买你的。卖完了就到开心时刻，数钱。今天儿是收到了100的，又到开心时刻，今天卖了2800多块钱。走，回村儿。请了你2有米吃。红薯粉条来了哟！1、2、3、4，你称10块钱的红薯粉吗？哎，好。红薯粉8斤哈。耶，你们那8斤一买，那一桶红薯粉都去了一半了。咦，你装粉吗？我说那个得了，去泡上了。自己弄的。哎呦，60个鸡蛋了，卖这么多，搞不赢嘞，对头。我搞不赢嘞，嘴巴又在说，手根又在动。这个红烧粉加1赔10，来那里8斤，你第一会儿买呀？谢谢你的来，谢谢你看了我们的视频就来照顾我生意。72，支付宝呀，支付宝。好，这个叫脚板烧。好，收到了。明天早上就结哈。对头。10。20，那边数一下，数一下好多？20个，对头。好，找你。哎，好，谢谢。马上啊，鸡明天早上有，但是不多。红薯粉就是一样的嘛，是说是12块，那个红薯粉12块，你拿回去告哈嘛，那个粉吃起它口感都不一样。那里10块，好多个，20个。好，蛋和红薯粉一下都收齐了。这个小粉是22，那你的哈22。你要来吧，来，这是哪个的？哦，你还要装一把紫色的呀？那个紫色的是用紫薯做的。我都是说你看到开头。红薯粉23，啊，等会儿，红薯粉23。我说那个红烧粉是何娘娘家的。好，收到了，看到了。好，鸡蛋钱你收到了啊？那对，红薯粉条的钱收到了。好，21，16块钱。16块的，你还有40个鸡蛋。啊，谢谢你娘娘，你每回来都给我帮忙。哦，刚好100块钱，你给我算好了的是吧？谢谢。
重庆的娘娘些都是些好心娘娘。哎，紫薯哦，那是紫薯，那个是脚板烧，3把紫薯的呀。今儿没当到第1名儿，以前回回来都是第1名儿。我给你留5斤啦。好，要得。这个不是色素弄的，纯纯的红薯，紫薯做的。姐姐21块3，收的21块钱。22块，22块八，收的22块5。粉末和粉条都一样，称点是吧？先称那个。好，10块，谢谢，多收你1角钱。22，还有那个哈。37块钱，收的37。好，粉末37。哦，见底了哟。好，谢谢，谢谢22块5，慢走哈。哎，我们3个在这儿做牌牌呀。哦，粉条和粉末都没得了，卖空了。37嘛？对，37。4块5。嗯，哪个的？10块钱。嗯。那个是20，粉条20。粉条20，那个是。好，粉条和红薯末啥个卖完？现在是早上的7点44。和2的红薯粉条和粉末全部卖光，啥个？啊，那个还没动，对，赖婆婆的脚板上还没动。啊，没得坨呀，把那个萝卜来倒出来哈。好，要得。哎，娘娘你们慢慢的，谢谢你们的帮忙。卖空卖空，现在就剩下赖婆婆的脚板烧和娘娘的腌制萝卜，一样1倍。这个是，这个也是红心的。刚才一窝蜂他们都去买蛋，买红薯粉。对，那个就是脚板烧王婆一样。红薯粉没得了。今天早上我也没想到他卖得那么快，鸡蛋和粉条早早的他们都选起走了。给那个搬开嘛。对。好嘛，把那个脚板烧王搬开。你要那头啊？一撇开大家都。拿个袋子我来。对的，袋子。这个腌制萝卜啊，师傅3块。哎呦，我撇给你看嘛，你看，里头星星都是红的，那个才是正宗的腌制萝卜。拿回家泡菜，漂亮得很。看嘛，那个娘娘年纪大一点的娘娘她都懂，拿回家炖汤，她都说好吃得很。考验我的力量呀！我给你少算点，给你少算点价钱。你喊我搬，我还搬不动的。6块，哎，4块钱，师傅，刚好4块钱的。这个脚板烧比鱼儿跑得快些，它是呀，这个做这个嘛，你起的是不是那个？各称各呀。那个7块钱，7块钱，那个9块6。脚板烧它都是很小气，轻轻一胖它都烂了。10块钱，10块钱，没得了，卖完了。好。61碗蛋，好，我说了。哎，15块哈。好，15块，哎，也卖完了。你最后一个啥个？脚板烧也卖完了。哎，米。主要是这个碗干的好可惜咯。赖婆婆她都是佛系种菜，种下去她都不得管的，是吧？好。对了。而且那个拿回家腌一下，吃起来脆脆的。晒成萝卜干儿，你想好就泡，都丢几根进去，倒出来选。啊，我都是那个想的。对，今天你们来按了点儿哈。今天我也没想到，今天我们的货卖得那么快。哈哈，他们一窝蜂都买了，收的7块钱。我也不晓得今儿啷个那个早都把它卖完了。好，慢走，师傅。哎。那个铝壳鸡蛋了吗？铝壳鸡蛋卖完了呀，你看我的篮子已经。慢走哈，姐姐。哎呀，我拉过来一点。叔叔，你摆过来点嘛。啊。宽点儿，腌制萝卜买点儿，2块5嘛，2块5，来哪里？哎呦，你看嘛，里外都是红的。腌制萝卜是那样子的，外观看起丑，但是它里面漂亮。卖完了耶，鸡蛋卖完了。今儿那个鸡蛋一走起来，可能20分钟的样子，他们都选完了。哎，4块钱，对头。我也觉得今儿有点奇怪，那些东西卖的多么快。好，收到了，好。
这个干根也可以泡到坛子里面，脆脆的，4块钱。哎，好慢着哈。咦，今天是要收一个早班嘞，争取在那家姐姐没开门之前把一些东西卖完。她有时候来得早，有时候来得晚，她一般都是9点钟来。姐姐那个胡萝卜好挨哟，我看上了你的胡萝卜，好挨哟。我们那边没有那种胡萝卜，闻起好香哦。都好吃哎，各有各的喜欢。买一根大的。哎呦，你是从哪里拿来的？贵州。贵州。哦，看嘛，我们福林那边都没得那个。城管来了也买了菜回来。锅根粉没得。没得呀。今天没带，那到黄咸以内都得行。鸡哥哥明天带来。好，慢走哈。腌制萝卜，最后那点嘞。煮泡菜，煮泡菜那个阿姨。那摊位越来越热闹了。来腌制萝卜，泡海椒。红烧粉今儿卖完了。还来哈儿一些比较得。如果说想要坛子泡颜色的话，就甩几根进去。没得，超级便宜。你下选起嘛。最后那几根，来哪个来买哟？你称起去嘛，一下称起去。这会儿带那个腌制萝卜，终于卖完了。娘娘那几根送给你。还不要？好，送给你。没得了，你专门来买的哈，没得了。不谢。好，卖空都是到开心时刻。现在是9点半，今天又是下了一个早班的。数钱，开心时刻到了。这个摆摊的位置巧得很，快点叔叔摆过来，哎。对头，明天才有。今天卖的差不多了哦。今天一共卖了有1000多块钱。走了，回村了。开心时刻已经过了。哎，最开心的时刻过了，已经过了。哎，亮亮，哎，我买南瓜子，我搞忘了。哦，油条去买南瓜子。你这身衣服好漂亮哦。现在好买。咦，慢点。